我把头人刀给拿回来了。20年了，这头人刀离开部落太久，现在终于回来了，咱们白龙部落又要兴旺了。你真写宣言了？你写什么了？来来来，给我看看。没有。啊，别别别，我先看。给我看啊，秀你看，秀。那个我不会写字，我就画的，但是道理都是一样的。纯正压迫部落100多年，老百姓深受其害，因此我们要推翻暴政，夺回土地，为老百姓谋利，让老百姓过上好日子，不达此目的绝不罢休。现在看来，湘西大乱就在今日了。爹，不过就是几个部落武装，他们手里有的无非就是弓箭火铳什么的，不足为患。爹，您多虑了。司令，白龙就是块圣天，我也要砸碎他。在第一次清剿河豚军失败后，冉天明指派炮兵排强火力围剿，河豚军伤亡惨重。看来这次冉天明是玩真的了。是啊，他把老本都赌上了。是啊，从这几天的战况来看，我们硬顶是顶不过去的。阵地在不断的收缩，用不了几天，冉天明的炮弹就会落到山寨里啊。现在的问题是，屯武军把山寨团团围住，虽然他们一时半会儿打不上来，可是我们也打不出去啊。是啊，这样对峙下去的结果对我们是很不利的。以山上存在的粮食和弹药来看，我们坚持不了多久。而冉天明呢，在后勤方面他是没有顾虑的。那就让他有顾虑。你有什么办法吗？雪峰山的后山有没有路可以直接绕过包围的？后山是求水，水深流急，扔个石头都能冲到前程，冲到洞庭湖，哪有什么后路啊？哎，咱们可以放牌冲出去啊。行，冉天明不是没有顾虑吗？那我们就在他的后院放把火，看他回不回。王强，那你准备的衣服准备好了吗？准备了50套。
振宁，大炮，大家跟我走。走。站住！你们是哪个部队的？我们是保境营的。保境营？你们不去大雪峰山，跑我们这儿来干什么？上！哎，别动！把手举起来，把手举高点。振宁大炮，你们负责拿下其他城门。是是。剩下的人，跟我来。开门。尽快占领这个制高地，是掌握有利地形。我们可以从这里，然后沿着这。报告队长，昨天晚上石峰率领部队占领了永绥县城。怎么可能？队长，马上通知永绥营、保境营，永绥县城被占的消息，严密封锁。是。队长，雪峰山还打不打？他们多活几天。当尽力，头人、大管家，请。哎呀，石峰，我想了一下哈，县府公务人员，除了罪恶者之外，其他各尽其责。啊，这个城里的结构不动，店铺照常营业，老百姓照常生活，过去老百姓所交的税款一律减半。嗯。哦，对了，防止士兵扰民，还有这个纠察纪律，你这个总指挥可要亲自抓呀！啊，这个没问题。县城医院的基本设施都还没有毁坏，我已经把伤员转移过去了，他们现在的伤情基本还算稳定。好。爹，你怎么来了？不好好在家休息？围攻雪峰山都是我的错，对不起。你做得对，兵凶战危不能逞一时之强，否则损失更大。抓紧时间好好休息，调养好了加紧训练。这黑旗大队今后还得靠他们。是。哎，黄伯伯，我在想啊，咱这下一步是不是应该趁热打铁，把这临县的保境给打下来？哦，这胃口可真不小啊！还有一个，您说这个，我带兵打仗还可以。现在咱们这个湘西隔屯军遍及整个湘西，您说这么多队伍，其他湘西隔屯军根本不认识我是谁，
所以说这个总指挥是不是您找别人吗？人贵有自知之明啊。好吧，我跟吴恒良还有卢玉飞等人商量一下啊。哎，你知道吗，过两天呢，这个县的革屯领袖要在这个茶洞古镇举行一次会议，会上要选出最高领导机构。吴恒良是部落出去的文化人，而且是黄埔第四期的毕业生，各县的义军都负他的管理。我想在会上他可能会当选为湘西革屯军的最高领导。啊，好。一，一，呀，二，一，一，二，一，一，二，一，一，二，一，快！一，一，一，二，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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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小花，你怎么来了？哥，娘让我给你送饭来，说训练辛苦，别把身体拖坏了。军营有饭吃，我还训练呢，赶紧回去。呀，妈，哥，快！革屯起义两年来，我们打了不少仗，占据了不少的城市。就目前的形势来看，屯务军和革屯义军之间，谁也吃不了谁。但是这两年发生了很多的事情，特别是七七事变以后。日军全面侵华，进展神速。前段时间武汉会战，由于我国战败。黄先生，您别说这些天远地远的话了，我们不想听也听不懂。你就说说接下来怎么办。真娘，听黄伯伯说。真娘问得好啊。你们知道武汉离我们这里有多少公里吗？差不多500多公里吧。对，500多公里，那可是一步之遥啊。我预料日军会迅速地贴近湖南，湘西将成为抗战前线，所以我们的部署要进行相应的调整，把革屯和抗日结合起来。对，日本帝国主义才是我们中国的大敌。黄先生，你是共产党，你们和部落一直站在一起，我们听你的，你说该怎么做。这样，我们把湘西革屯军改叫成湘西革屯抗日军。我们的任务不仅仅是废除屯政，夺回部落的土地，争取民族自由，而且我们要打败日本侵略者。好，就叫湘西革屯抗日军。我不同意。应该是大家都不同意吧。抗日那是政府的事儿，再说了，咱们怎么能为一个镇压咱们、屠杀咱们的政府去拼命呢？起义的目的是革屯，不是抗日。不对，革屯就是为了让大家能够建设一个新家，可是现在强盗要来夺走我们的家，家都没有了，还何谈建设？如果中国被日本人给占了，咱们的家就没了。没错，我觉得说的特别对。小日本要霸占我们土地，这比冉天明可恨多了。没事，我们有两个拳头，一个拳头打冉天明，一个拳头打日本人。说得好，咱们一边打冉天明，一边抗日。吴兄，这几天阿丽卡带着大部队去了麻阳攻打县城，指挥部还要开几天会，人手比较少，安全方面的事情就拜托你了。爹，您怎么来了？我给您泡壶茶。不用了，坐吧。我刚得到消息，石峰他们成立了革屯抗日军。对这件事情你怎么看？说说。不过是旗帜变了而已，实质并没有什么变化。一群乌合之众，日本人都打到家门口了，他还在后边跟我捣鼓，扯我的蹄子。爹，蒋委员长说过，攘外
后我会派阮志高去与你方和谈共商抗日一事，为表诚意，地址选在城外5公里处的望乡坡。消息传得这么快，看来阮天明啊是想和谈呢、啊。他娘的，这么说阮天明他是害怕了。如果能达成一致的协议，对抗日当然是件好事情了，但是我们不能不防啊。嗯嗯，石峰啊，3天后在望乡坡多派下暗哨，防止屯务军伏兵。我觉得事情没那么简单，阮天明不是轻易妥协的人，到时候我跟你去。还是您想的周到。嗯，卡木头人啊，明天麻烦你带人到望乡坡去看一看。好。爷，把这个设法交给阮志高。为什么？革屯军改名为革屯抗日军，那我就借阮志高的手把他们的抗日热情打掉。去吧。是。命令黑旗大队立即集合。是。把炮兵布置在这里，看见信号弹立即朝望乡坡以北2里处开炮。突袭部队布置在这里，听见炮响立即出动。少爷，如果石峰他们在望乡坡对咱们下手怎么办？我已经下了一道密令，如果我们在半个时辰之内不能离开望乡坡，那么炮兵营会朝望乡坡开炮。现在叫做革屯抗日军，那是不是我们双方应该摒弃前嫌，放下自身利益，一致对外呢？行了行了，任志刚，你什么话也不要说了，你们提出的条件我们不答应，和谈是你们提出来的，那你们就应该拿出真正的诚意来。好，黄伯伯，我也很想听听你们的提议。嗯，好。第一，调整屯租，和全国一样。第二，成日一军，给我们称号，从中央划粮拨款，这就是我们提出的条件。黄伯伯，对不起，这两个条件我都不能答应。行，你不答应咱就别聊了啊。
你们回去吧，咱们接着打就是了。听到没有？很遗憾，今天的谈判结果是这样的。但是既然我们双方都不肯让步，那咱们就只能战场上见了。嗯。慢走。爹，皇夏，你怎么来了？小姐不放心，非得来看看。和谈结果怎么样了？没谈成，双方都不接受提出的条件。谈不成就谈不成吧，但我觉得冉志高父子早晚得答应咱们。将，玉少爷，该发信号弹了吧？你去通知包贝营，取消计划。少爷，那岂不是功亏一篑了？执行命令。少爷，去。是。撤，撤，撤。你们都干什么吃的？为什么不杀掉石峰？我是不是志高不让出手？司令，都怪我没能及时出手，他们的援军又来得太快，跟少爷争……别说了，我全明白了。司令，少爷宅心仁厚，一时糊涂，求司令不要责怪他。妇人之仁呐，他太年轻了，这事儿千万别说出去，知道吗？冉豹明白。出去吧。是。爹，您想怎么办？我不管这个仗好打还是不好打，关于这个石峰，就交给你去办了。很遗憾，今天的谈判结果是这样的。但是既然我们双方都不肯让步，那咱们就只能战场上见了。嗯。爹。哥，你没事，太好了。是我自己失误了。哥，胜败乃兵家常事。我虽然不懂打仗，但是我知道，凡事有好就有坏，有赢就有输。你也别太早。仗我可以败，但我不能输给石峰。报告，队长，司令请您去司令部。
论私，他是我们冉家的仇人；论功，他是要法办的匪首。你怎么能姑息他？你还是不是个军人？说，说，是不是因为黄夏？黄夏早就不是你的妻子了，她现在是你的敌人，敌人，明白吗？爹，黄夏不是敌人，永远不会是。混账！作为一个军人，两军阵前，你居然瞻前顾后，敌我不分，论罪当斩，知道吗？来人呐！到，司令。爹，你今天就算杀了我，我也要说，黄夏不是敌人，永远也不会是。那你告诉我，为什么不杀石凤？因为什么？因为我爱黄夏。爹，我爱黄夏。石凤是他喜欢的人，所以我不能杀。我不能用这种手段去赢得我爱的女人。你这样会把命玩掉的。带下去，管他十天禁闭。是，队长，得罪了。你哭过？我没事，哥。你饿了吧？我给你带了吃的，这些都是我亲手做的。我还给你带了酒，我陪你喝一杯，忘了那些不高兴的事儿。我关禁闭呢，怎么能送吃的进来呢？酒就更不能喝了。我求了卫兵，好不容易才让我进来的。你就吃一点吧。我是军人，得守规矩。你是军人，我不是。我给你倒。破解了我们的急，先谢了啊。冉志高，是盟主让我们来杀你的，你要是做了鬼，去找石峰索命。这失败是成功之母，不是？连草孟德都败走华容道，何况你呢？我陪你喝一杯。小何，你帮我个忙。你说。你把门口的卫兵骗进来，我要出去。哥，你要逃跑？逃什么逃？我又不是犯人，我要出去办点事儿。什么事儿？能跟我说说吗？这事一时半会儿说不清楚，等有空了再告诉你，行吗？行，我帮你。哎，大小姐，你们队长身体不舒服，赶快进去看看吧。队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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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哥，哥，
小心，来劲儿，来，放这。队长，您是去哪儿了？您再不回来，我小命可就不保了。不至于，我出去办点事儿，怕你不肯放我，又怕你担责任，所以让雪花跟你开个玩笑，对不住了，兄弟。现在这件事儿，只有雪花和你知道。队长，您放心，我一定不会跟别人说的。不错，挺机灵的。出去看着我吧。是。哎，对了，队长，再帮我办件事儿，告诉棒头，说马上要见他。队长，您这又要逃跑啊？您就别害我了。我要是想逃跑或者害你，还能逃回来吗？去。是。大家加把劲儿！来，跟上！快！身体尽量贴近峭壁，不要急，慢慢来。我们制定了保卫常德的计划。不错。可现在的当务之急，不仅仅是保卫常德了。有新任务。湘西部落隔团的形势日趋复杂。部落军已经发展到10万之众，
湘西王冉天明的30000人马已经无法平息湘西事件。第九战区司令长官部命令我18军把驻地交给新接防的部队，即日奔赴湘西，平息湘西事态。给您熬了汤。雪花，你哥呢？我不知道。你们怎么了？过去你跟你哥哥总是打打闹闹，嘻嘻哈哈的，这府里就没消停过。这最近倒是清静了许多。你哥没欺负你吧？没有，爹说什么呢？哥最近公事忙，我也很久没见到他了。那就好啊，雪花，你们虽然不是亲兄妹，但别忘了，你们比亲兄妹还亲，对吗？我知道了，爹。他最近忙，这府里的事情，你就多辛苦点。是，爹。爹，您回来了。雪花，你也来了。我给爹送汤来了。爹，你们先说话，我先出去了，帮厨房打打下手。忙去吧。